와우. 나마라 오빠! Hello, 我是好请人吃饭的山妮儿。但是今天我却被反请了。我有一个学日语的好朋友，他今天非要斥巨资来请我吃，据说是北京最好吃的天妇罗店。他是谁呢？こんにちは，彤彤です。大家好，我叫彤彤。我感觉我今天是疯了，非要请一个愿意请别人吃饭的人去吃饭，而且还请我吃天妇罗。我觉得平常我不太会选天妇罗，觉得有点贵，不值当的。就是因为他有这种奇怪的想法，所以我今天倒是觉得谁让吃吃看。虽然店面不大啊，但是他的老板兼主厨是日本天妇罗之神早乙女哲哉的唯一的一个中国徒弟，唯一的一个中国徒弟，来头大了。所以。吃完这一顿，我觉得你会对天妇罗有一个很大的改观。走着，咱们走着瞧。好，我们到了。Steaky， 怎么样？特别日式吗？一秒去日本。他们家的味道我们也特别期待，要尝一尝。作为一个美食博主，也要鉴定一下他们家的味道。好期待呀、超期待！欢迎光临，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どうも、今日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我们这个套餐呢，只有一种。那全部都是以天妇罗为核心的，899元一位，大概在15道菜前后，是这样的，哎，有点小贵。我敢保证，除了日本以外，这一家的天妇罗应该是最好吃的了。所以它有贵有贵的理食材，可能也都是从日本空运过来的。对，而且会根据季节来给这个客人选用各种各样的食材，是不一样的。对，感受一下。就很多很多年以前，我没有接触过天妇罗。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的时候，我就觉得有点奇怪，为什么一个炸物，它叫天妇罗呢？后来知道它是日本的那个 tempura 翻译过来的。为什么叫 tempura 这个东西来讲，最有力的学说呢？大概在400-500年前，由葡萄牙的传教士传到了日本，就是这么一个过程。教会和寺庙当中的 temple 这个词汇。转化而来的，这个来讲是有一个，这是一个最有利的那么一个学说。天妇罗本身在日本，它也是一个外来的食品啊。对，所以说，它并不是在怎么讲，完全独立于日本本国产生的这个料理。谢谢了。跟着厨师一样，我刚开业的时候用的是这双筷子，每天洗来洗去，这么粗的筷子就变成这么细，这种叫做手刃。那我这个以前是这么大，用10来年以后慢慢磨成这么小。真的啊？对，之前就是这么长。对，比这这个刀应该磨成这么，应该是这样。用着用着，它真的能用这么短？对，你经常磨来磨去是吧？慢慢来讲，它东西就变小了。的时间和油温都是严格控制的哈，非常不一样。这个来讲，在我的200度到210度前后的温度条件下，进行24秒到26秒之间的料理。是天妇罗的两种蘸料，蘸汁就不用蘸盐，蘸盐就不用蘸汁。好，谢谢。这个跟我们中国这个炸物也是有点区别的，我们一般很少这种蘸着吃。只有非常新鲜的虾，它那个虾头在炸制的时候，它的爪子才能像开花一样开开。看这个有点像心形的形状，比心。非常好吃，它的空气感特别的足。开始吃之前会以为它会很脆，但其实它并没有那么脆，它是一种酥软的感觉，里边是比较嫩的，对，而且那个汁水特别浓，特别多，然后旁外边是这样酥脆的。我觉得完全不用蘸任何的料，就单吃这个就已经很好吃了。看来我们山妮儿吃的真的还是比较满足的，没有带错地方。而且我发现天妇罗虽然是炸物，一点也不觉得油腻。天妇罗料理实际上本身也是卡路里非常低的，好意外，对，是吧？动物脂肪炸的用植物脂肪炸，这部分会决定的。它的卡路里的高与低，所以以后这个女生聚会不一定非去吃一些精致美丽的下午茶，也可以吃这个天妇罗。对，减肥减肥食品。对，干杯，干杯。天妇罗炸虾，为什么是把虾头和虾身分开炸呢？
这也根据食材的一种特性嘛，虾头的风味刚才你也吃到，有浓郁度酥香感，是吧？但虾身第一来那种，是吧？弹牙的那种，是吧？鲜度能够感出来，就是味道鲜细，那边的感觉甜的那种味道，鲜甜的。料理方式更加对应，料理时间更加对应。一体的食材来讲，我分成两部分，实际上做出来是两道菜。这个趁热吃，稍微点一点点盐来吃比较推荐。怎么样？哇，火候刚刚好，你看它那个虾是糖心的，中间这个虾肉是透明的，本身虾是鲜甜的味道，然后它那个面衣非常薄，非常清透，你就感觉吃这个炸物一点没有负担，而且很漂亮，你不觉得很精致？对，我蘸点盐尝一下啊，蘸盐非常鲜美。在中餐里我们都说要想甜加点盐，其实在这个炸天妇罗虾的时候，我觉得更能凸显它的鲜甜，完全体现出来了。对对对，因为有了这个盐，所以你感觉这个虾好像更甜，好像加了糖似的。第三步，再蘸一下这个白萝卜泥。蘸了这个萝卜泥以后，口感更不一样，它特别有汁水，特别 juicy 的那种感觉。就是一虾三吃，好好吃啊！更期待后面的了，是不是？嗯，美味。油墨鱼在风味上来讲，鱿鱼当中的是最好的，鱿鱼的厚度是吧？怎么样？第一次见，是一会儿品尝它的时候，那个风味的饱满度啊，有糯糯这种食感，之后呢回甜那种感觉来讲，是其他品类的鱿鱼啊是比拟不了，达不到的。这个好像那个凉粉儿，哎，你看这老眼看是吧？年糕是吧？有那个感觉。首先呢，我就闻了一下，我觉得它这个油特别的香。这里面是不是有那个胡麻油？芝麻油。芝麻油。里面好软，太好吃了。好像年糕哎。太好吃了，你知道怎么说吗？熬一夕还不够是吗？要一定要这个要有气势的。Namaste。哇，真的超好吃，就像在吃肉年糕一样。肉年糕。而且你看啊。你这个油纸上几乎是没有油的，所以它炸完了以后还是非常清爽的，非常清爽的炸物，没有那么油，所以这个热量也不是很高，适合女生。哦，一心，哦一心，哦，那个叫什么很厉害，怎么说来着？Scoy，Scoy，Scoy。下一道是什么？我好期待。下一道菜呢，给大家准备的是呢紫苏叶包海胆，那我们今天用的是马粪海胆。马粪海胆的印象就是鲜甜，而且马粪海胆它那个颜色特别橘鲜艳。大家现在吃特别橘这个料是马粪海胆的母料，它也分雌雄，颜色上多多少少呢它是有点偏差的，但是相对来讲就是说那个风味上差别都不是很大。大家看啊，它这个面衣是放在紫苏叶里面的，然后像包饺子一样把海胆给包起来了。对对对对对对，啊，这个是为什么在里面蘸面粉呢？最主要一个原因来讲，给海胆起固定的作用。那，在预热以后呢，不至于它那个海胆在紫苏叶哎这边闪来闪去的。哇哦，听这个声音，哇，看这个色泽，好意思哦。干杯，干杯！香，外边紫苏特别特别香，然后海胆是糯糯的，甜甜的。这个海胆的口感啊，炸出来它其实跟刺身是完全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它那个口感特别的绵密，温温的糯糯的。哎，我特别喜欢把那个海胆放在这个萝卜泥蘸料里去吃。因为它这个形状特别像饺子，它会把那个汤汁也灌到这个叶子里面，全都进去了。对，所以你吃到嘴里有那种海胆爆浆的那种口感。这是今天最期待的一道哦。哦，最期待的是星鳗。哦，哇，来ました。哦，你们也来了。这个声音太诱人了，听到这个声音，这一顿感觉值了。如果它是卡路里比较高的话，我也认了。对对对对对，认了，不差这一顿啊。いただきます。好，我这个要一定要蘸盐吃。对。哇，吃到了好几层的口感，
烤出的那个牛粉都已经出来。首先它的外皮是非常酥脆的那种，然后呢你可以吃到星鳗的那个鱼皮，它是有一点点韧的，它的那个肉又是非常鲜嫩的，所以这个星鳗吃到嘴里以后，你能够感到不同层次的好吃的感觉，把那个香味全都炸出来了。今天吃了一顿特别清爽的炸物，所以我觉得开拓了一个我吃日料的领域。谢谢雪老师，有机会常来的。好的，所以你会花899来吃一顿日式高端天妇罗吗？我是爱请人吃饭的山妮儿，咱们下一顿去吃哪儿呢？请谁吃呢？下期再见，拜拜。